Bonjour à tous, nous nous retrouvons à nouveau dans le chinois tendance. Dans le dernier épisode, nous avons appris l'expression shan chai, qui signifie les contrefaçons ou les choses non conformes. Le sens initial de Shanzhai est un village de montagne fortifié d'une barrière, d'une protection. Le mot zhai décrit souvent un village clôturé, comme par exemple Sun Zhai. Miao Zhai est un village dans lequel habite la minorité ethnique Miao. Le chef du village est nommé Zhai Zhu. Le sens modifié de Shanzhai est contrefaçon. L'expression qu'on utilise le plus souvent est Shanzhai Shouji, les portables contrefaits. Shanzhai Shouji. Alors parfois on dit simplement shan zhai ti, c'est juste l'expression utilisée dans la série. 鹏程，你这是山寨机？山寨机？啥是山寨机啊？山寨机就是一些小作坊按照大品牌手机的功能和样式制造出来的仿制品。虽然有自己的品牌，但是在名字上玩弄着一些文字游戏。你看蓝莓和草莓多像啊！这不仔细看啊，还真以为是正品和行货呢。现在这山寨机也太强大了，做工精细，不细看还以为是正品呢。哎，价格还便宜，我都心动了。要不师傅，我也买一蓝莓吧。打住，咱们玩时尚的跟山寨可是势不两立。你要是我徒弟，就买正品，最起码质量和售后是有保证的。这山寨机啊，就是抄袭和盗版。咱们有素质的人就要主动保护知识产权。 Pour l'ensemble des produits contrefaits, on peut dire Shanzhai Huo ou Shanzhai Chanping. Dans ce cas-là, Shanzhai est utilisé comme adjectif, comme Shanzhai Banben. Les versions contrefaites. Shanzhai Banben. Ou bien Shanzhai Shoubiao. Les montres contrefaites. Shanzhai Shoubiao. Ou encore Shanzhai Pingpai. Les fausses marques. Shanzhai Pingpai. Par ailleurs, Shanzhai peut également être utilisé comme verbe. Par exemple, 这款 MP3 是山寨某品牌的最新产品。 Ce lecteur MP3 copie le dernier modèle d'une grande marque. 这款 MP3 是山寨某品牌的最新产品。 Voyons maintenant la version complète de l'épisode sur Shan Zhai. 李雪儿小朋友，你知不知道你这种竞争状态会影响到同事的工作效率的？你怎么了？师傅，我的手机掉马桶里了。你不会是用手捞上来的吧？脏死了！保洁阿姨用工具给我夹出来的，我已经把它洗干净了，可是我怎么摁它都开不了机。被你洗过能开机才怪呢。算了，你这手机也过时了，正好换个新的。我告诉你，草莓手机马上要上市，到时候我带你去买。 啊，师傅你太好了！我想买草莓手机，想了好久了。哎，你搞清楚，是我带你去买，不是我给你买，自己准备票子。师傅，我这个月网购了好多东西，都快月光了。草莓手机好贵的。李雪儿，快递。哦，谢谢坤坤。我说雪儿，你这礼拜都第8个快递了，你可得长点心呐！你没听人说网购需谨慎，别做月光族啊？哦，谢谢胖晨，让你费心了。这心倒没事，关键费腿。你不能一次都买齐了吗？这一趟趟把我溜的，把腿都溜细了。啊？胖晨啊，你还有很大的瘦腿空间。对不起啊，接个电话。喂，师傅，这不是你说的那啊个草莓手机吗？对。啊，是吗？是草莓手机啊可是还没上市啊。对，好的，拜拜。胖晨，你够潮的呀！
是不是在草莓公司有人？多少钱？880，够便宜吧？这手机声够响，字儿够大，还有好多游戏呢，好使。这怎么是蓝莓啊？胖晨，你这是山寨机。山寨机？啥是山寨机啊？山寨机就是一些小作坊按照大品牌手机的功能和样式制造出来的仿制品，虽然有自己的品牌，但是在名字上玩弄着一些文字游戏。你看蓝莓和草莓多像啊！这不仔细看啊，还真以为是正品和行货呢。现在这山寨机也太强大了，做工精细，不细看还以为是正品呢。哎，价格还便宜，我都心动了。要不师傅，我也买一蓝莓吧。打住，咱们玩时尚的跟山寨可是势不两立。你要是我徒弟，就买正品，最起码质量和售后是有保证的。这山寨机啊，就是抄袭和盗版。咱们有素质的人就要主动保护知识产权。你别埋汰人了，山寨机咋了？山寨机功能多，它又便宜，它能满足我们的需求。胖晨，我可听说这山寨机大多数都不过关啊，你可小心，这电池可是会爆炸的。切，你就忽悠吧，能炸到脑袋呀？走了。亮哥，这是什么呀？送你一个小礼物。哇，手机！昨天去超市买东西，出门的时候在抽奖台抽到的。你的手机不坏了吗？这个手机送给你了。亮哥，你真是好人。咦，这不是胖晨用的蓝莓手机吗？啊，我还以为是草莓手机呢，挺像的啊。不过啊，他们说这个手机挺好使的，你拿着用吧啊。谢谢亮哥。师傅，你也送我礼物啊？想得美！这是上次被你洗澡的手机，我找人给你修好了。晚上记得请我吃饭哦。师傅，你今天真是一反常态的好啊！我一直都很好啊，省得你再当月光族，又得我借钱给你。哎，你买手机了？这是亮哥抽奖抽到的蓝莓手机，送给我了。亮哥自己才不会用山寨货呢，他是拿这个做顺势人情的吧？你敢拿这手机送给小琪吗？我是真没看出来，不过我要是送小琪一个正品的草莓手机，我估计他也不会要的。唉，为什么呀？要是有人送我，我肯定高兴死了。你以为小琪像你这样神经大条啊？我可从来没见过他接受任何男生的礼物，人家送花送东西，可都被他拒绝了。小琪姐就是有个性。出事儿了！小琪怎么了？你别着急，慢慢说。听楼下的王大爷说，胖晨受了重伤，进医院了。啊？他昨天来送快递的时候还好好的呢。不会是出车祸了吧？胖晨一直骑摩托车送快递，其实挺危险的。也有可能见义勇为吧。胖晨那么热心肠，会不会是身手不够灵敏，伤着自己了？别瞎猜了，一会儿下班咱们去医院看看他吧。好点了吗，胖晨？胖晨，你这造型够犀利，怎么了？哎，别提了，早上手机电池太热，突然爆炸了。啊，这山寨机真的会爆炸呀？亮哥，这还是给你吧。这万一要是爆炸了，像胖晨一样被毁了容，我怎么找男朋友啊？这山寨手机质量可真差啊！你看看，我早说了吧，这山寨手机会爆炸，这下你晓得了吧？哎，柳大帅啊，我后悔当初没听你的话呀。哎，这新买的手机打水漂了不说，还得在这躺好几天，耽误开工挣钱呢。这个月要寄给妹妹的生活费还没攒够呢，哎，愁死我了。别担心，胖晨，有我们呢。
孙亮，你带了多少？我刚取的钱。还有你俩。人家手头紧了。胖哥，这个到月底了，我囊中羞涩，大不了下个月我不买新手机了，我先支援你啊。哎，小七姐，你还是先还给我2块吧，我坐地铁。别想太多，胖晨，我们编辑部的兄弟姐妹们会支持你的。太感谢大家了，以后编辑部有什么事儿，尽管找我，我义不容辞。小陈啊，听说你出事了，大家都来了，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吗？谢谢领导关心，大家已经帮助我很多了。胖晨，你以后可要注意安全啊，好好养身体，快点好起来。我们编辑部还有好多快递等着你送呢。对了，手机炸了，这几天跟客户都联系不上了，大家该埋怨我了。又得花钱买新手机。小陈啊，你先用我这个吧，就是功能简单点儿，先将就用呗。瞧您说的，太感谢您了。可是您给我用了，您用什么呀？这个我女儿啊，前一阵子给了我一个新手机，我有的用。胖晨，你没找厂家赔偿吗？我怎么没想到呢？他们会赔偿我吗？如果是正品正版的手机的话，那厂家是一定会赔偿的。你这个山寨货，那可就真说不准了。这山寨手机太不靠谱了，出了事儿了都没地儿说理去。只能自认倒霉了。你好，是陈帅先生吗？哦，我是。您是？我是大西洋保险公司的工作人员。你们快递公司之前给你们上过意外伤害保险啊？有这事儿？对对对，我这次来呢是想核实一下情况，给您办理理赔的。这真是柳暗花明又一村啊！赔多少？根据当初投保的金额，陈帅先生能获得2万元的理赔金。 2万！哇，2万！胖哥，你可以接着用亮哥这个手机了，反正你有保险，爆炸了还能赔你2万呢。不，你当我是铁打的呀？炸一次还不够啊！以后再也不用山寨货了，伤心伤身伤钱了，太坑爹了不用了。 山寨a le sens de copier ou imiter. On peut aussi utiliser son synonyme 抄袭 ou bien 模仿。Par exemple， 电视上经常有各种模仿秀。À la télé, il y a souvent de différentes sortes de shows d'imitation. 电视上经常有各种模仿秀。Un autre exemple。 在学习语言的过程中，很重要的一件事是学会模仿发音。Quand on apprend une langue, il est très important d'apprendre à imiter la prononciation. 在学习语言的过程中，很重要的一件事是学会模仿发音。Comme vous pouvez le voir, le mot 模仿 n'a pas seulement un sens péjoratif. Ça dépend bien sûr des circonstances. Ça me fait penser à une publicité， 一直被模仿，从未被超越。 Être toujours copié, mais ne jamais être dépassé. Mais le mot 抄袭 a plutôt un sens péjoratif. Par exemple, 抄袭别人的作品。 copier les œuvres de quelqu'un d'autre. 抄袭创意。 Copier les idées. Alors plutôt que de copier quelqu'un, mieux vaut s'efforcer de le dépasser bien sûr. Voilà, c'est tout pour aujourd'hui. 谢谢收看我们的节目，再见。再见。